我们家宝宝最近感冒啊，然后因为会一直咳嗽嘛，然后有时候咳嗽会咳到吐，所以他就会变得比较没有食欲。这样子的话，应该要就是怎么办呢？好的，辛苦孩子也辛苦妈妈了。如果他会咳到吐，表示黏液非常的浓稠，在里面出不来，很多痰的感觉。一个很好的方式就是泡澡，泡澡的时候水会挥发，一样可以刺激它的黏膜，那它鼻涕啊就会或者咳嗽的痰就比较容易出来。那泡澡有小技巧哦，有看过那个鸡汤吼？鸡汤我们在喝的时候油都是在上层，不会在锅底，对不对？所以精油在用的时候有技巧，我要让我的孩子全部都泡得到精油，不是泡鸡汤。那我们平常会买咖啡，会有奶球，对，鲜奶也可以，一个小奶球呢，宝宝在泡的话3到5滴就可以先把它滴到奶球里。蛋白质会跟精油结合好之后，所以你把它调匀之后再倒到浴缸里，这样它全身都泡得到，就不会只那一层。如果是像感冒初期，我觉得很好用的是葡萄柚精油，它的香氛又可以协助那个胀气的消除，那胀气消除也可以有开胃的效益。对孩子来说，在这个使用上是非常非常安全的，所以可以很放心。我是雅文老师，想要了解更多的宝宝讯息，欢迎订阅我哦。